你知道肺气肿有多严重吗？它绝不是小毛病，它会导致呼吸困难、反复感染、心脏负担加重，严重时甚至危及生命。很多人到中晚期才被确诊，其实在早期，身体已经给了我们一些信号，如果能早发现、早调整，就能大大减缓病情的发展。那么，肺气肿的早期症状有哪些呢？第一个信号是呼吸急促，尤其是活动后，比如走快一点，爬个楼梯，就会觉得喘不上气，需要停下来休息。这就是因为肺泡弹性下降，气体交换变差，身体缺氧。第二个信号是慢性咳嗽和咳痰，很多人会以为只是老毛病或者抽烟咳，但如果咳嗽咳痰反复超过3个月，就要高度怀疑是不是慢性阻塞性肺病，也就是 COPD 的前兆。第三个信号是胸闷感，患者常常觉得胸口憋闷，好像空气进不去一样，特别是在天气冷、空气污染或吸烟之后，这种感觉会更明显。第四个信号是运动耐力下降，过去可以轻松散步，现在走几步就累得气喘吁吁，这不是单纯的体力差，而是肺功能在下降。第五个信号是嘴唇或指甲发紫，这是缺氧的表现。虽然在早期可能不明显，但在用力呼吸、剧烈运动后更容易出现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肺气肿常和肺气不足、痰阻气道有关。中医讲肺主气，如果肺气虚弱、痰湿阻塞，就会导致气道不畅，出现咳嗽、气短、胸闷。治疗上常常用到补肺益气、化痰止咳的思路。那么如果你怀疑自己有这些早期信号，该怎么办呢？第一，抽烟者要立刻戒烟，这是最重要的一步。第二，保持规律运动，比如散步、呼吸训练，帮助提升肺活量。第三，饮食清淡，多吃富含抗氧化物的食物，比如胡萝卜、西红柿、深绿色蔬菜。最重要的是，如果出现持续咳嗽、气促，一定要去医院做肺功能检查，早发现才能早干预。